有紧的地区，要被称作什么紧？骨风属紧，野猫紧，手头很紧。手头紧就是这个人很，就是很没有钱，就很饿。所以我选手头很紧。怎么会是手头很紧呢、啊？你在想什么啦、啊？亚洲的第一口油井位于台湾哪一个地方呢？基隆、苗栗、澎湖。宜兰。没有宜兰啊！没有宜兰，哪来宜兰啊？这一集是不是没有正常的人啊？